开一下喉咙上，喉咙，没事，我们就啊。还有去上幼儿园没有？今天给他请假，昨天有在上。哦，之前是有去的。对，没事。没事，眼睛看一下牙齿，看一下脖子，看牙齿有没有蛀牙，给他扶着。牙齿就啊，就啊一下，自己啊，出声音，你啊一个，他能看见。有肿吗？医生说还得拍个片，抽个血。有没有勇敢呀？拍片？爸爸陪你进去了吗？赶出来了。爸爸被赶出来了，让他自己进去的。哎呀，我还想找看哪个门能进去，害怕，进不去，我拐过来，人家都跑了。这么勇敢呀！想多了。现在还得上2楼去抽个血，还不敢让他知道要抽血。没扎呢。哦，放轻松。放轻松。这是什么支原体是吧？弱阳性。不知道。它就是有点支原体那个感染了。肺炎吗？应该你要给医生看一下。支原体感染了哈，这是但是没有看到肺炎，那要先一下。那支原体会传染吗？这个会传染，这个很多就是因为交叉感染导致。他这个后期会发烧吗？还是？有的厉害的会，反正你要先用一下哈，先用3天看一下效果，好吧？吃完药之后再回来复诊看一下，因为有的很厉害的，可能效果会很影响。但是你现在因为没有肺炎，我觉得要先去一下。可能是第一次得支原体。对，之前是肺炎。这次得完之后，后面有很长一段就会有抗体。就等于他这个也是照你的上学。我跟你讲，你现在是疾病状态下，身体免疫力可能是比较低下的。最怕的不是在得知，因为你已经得了，但是最怕就是会同感其他的病人群啊，所以最好是不要去学校。妈妈，那个核心的心，这个是吧？那个心还能组什么字？心脏。哦，还有心脏是吧？还有爱心。对。那你这上面还认识什么字？这个是什么字？有学过的。月。啊，那这个呢？中医院是不是？那给你拿了一袋药，吃个3天，咱们还得来复查哈。吃了没有？回去乖乖把药吃了啊，下次争取不要抽血，好吗？想着应该是小感冒，就怕到时候生完孩子没空照顾他。对，所以赶紧带来看一眼。结果又是个支原体。本来咳嗽好几天。之前他是干咳，然后昨天开始又咳得很厉害，还带过来检查要放心。又要给学校多看你几天。你现在是帮学校看孩子是吧？合他心意，你知道吗？前年就说了，妈妈，到时候你生孩子我要请假8天，我要回家帮忙照顾2宝，辛苦你哦。